这个就是我们现场发现的一个违章搭建的温泉经营场所。这是检察官暗访时拍下的照片，这里是汕头市某村内的莲花山，这里曾经山明水秀，物产丰富，如今却被部分村民违法开采地热温泉，盖起了温泉浴池和房屋。这个温泉水是从地下打井抽取上来的，这个水抽取上来它就源源不断。首先它违反使用土地，林地它只能种植果树林树，占用土地之后还进行违建。第三个呢，就是这个抽取温泉水，这种热水的排放会造成周边动植物的损害。长期大量开采的话，它会形成一整片的地陷。检察官通过对现场多次摸排，前往自然资源管理局、区政府、镇政府了解相关情况后，发现其中14家正在经营的温泉酒店，并未办理农用地转用审批手续，未取得采矿许可证。温泉它是属于一种矿产资源，要勘探开发是要取得许可证。然后他们经过排查之后呢，发现莲花山片区就只有一个莲花山度假村有许可证，其他没有。在掌握初步证据后，汕头市人民检察院认为，莲花山拆除违建复绿工作势在必行。为了让案件公开公正的办理，汕头市人民检察院会同自然资源管理局、澄海区政府、莲花镇政府相关人员一同前往现场公开办案。他们作为这个相关职能部门，他们也认可这样的做法，所以在场就也就不存在什么推诿，反而就是大家想如何合力去解决这个问题。在办案现场，检察官要求涉案土地使用者到场接受询问，同时要求相关职能部门工作人员现场查询每户涉案土地使用性质和面积，并作出书面回复。在充分掌握了工益受损现状和程度等证据后，汕头市人民检察院向相关职能部门发出检查建议。检察院也多次到我们现场来，也多次到农户家里，直接跟他面对面的宣传我们的工益诉讼的那个目的。为什么一定要起地就这个乱搭乱建，这个乱采那个矿产资源，把这个重要意义跟他说清楚说明白，我们后来拆迁的阻力就会越来越少。目前莲花山温泉片区违法建筑已清理完毕，通过整治，镇政府既保护了莲花山片区的生态环境，同时对整治后的自然资源做出进一步的规划。主要还是利用那些自然资源，就是地热资源，这个去发展这个康养产业，还有那边后边还有一个相关一些养老机构什么的在这边，然后再去发展这个观光的旅游，还有特色的农业，吸引更多的游客，为这个农民征收致富创造了更多的条件。